万里长城长又长，21196公里。上到太空都睇得到嘅长城，原来足以围住半个地球噶。国家文物局经过5年嘅调查，前日宣布历代长城嘅总长度系21196.18公里，由北京横跨15个省、自治区同埋直辖市，直达新疆。同时认定长城嘅墙体、豪签、单体建筑、关堡等43721处嘅长城位置，但系北京嘅长城就有600公里，包括新揾到长40公里嘅齐长城。但系调查同时指出，多处嘅长城位置正面临人为同埋自然破坏。以北京明长城为例，人工墙体就只有 8.2% 保存得较为好。那在一些新的地段，大家比较熟悉的像黄花城长城啊这些呢，我们也正在修缮，正在完善，将来呢有可能对游人来开放。今次是内地首次公布以科学和有系统的测量历代长城的总长度啊。